反复咳嗽老不好。今天呢，教你煮一碗水，感染了甲流乙流，咳嗽个不停。有的人呢，甚至咳嗽了快个把月了也没好。今天呢，我教你煮一碗水，记不住的朋友呢，赶紧点赞收藏，今晚回去试一试。首先呢，咱们准备半个白萝卜，1个雪梨，不用去皮啊，都切成块，加10克枸杞，3颗红枣，再加2片生姜，一起煮水，煮上个15分钟左右，最后加一点黄冰糖就可以了。喝汤吃梨，润肺止咳。学会的朋友呢，点赞收藏起来试一试吧。